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党长。然后这有叫为各位观众朋友们这个讲解，他在说，或者说我这跟各位观众朋友们这个讲解，在说就是说，或者说我们能够说啊，就是晚上那个这个就能够精进修行时间，这个走正道人哦，就说这个晚上都不用睡觉。那很多人说，党长这怎么可能呢、啊？我们人的身体就是需要这个休息呀、啊，需要这个去这个睡觉。你说的不睡觉、啊，怎么可能呢、啊？这个我才不相信哦，这完全呢就是不科学的东西哦。那我其实是完全可能的、啊，就是在说，我说像我们阳明切不就这样吗？我们阳明切可能只要休息个几分钟，然后就能够24小时的这个长期间的这个不睡觉这样的。那我说你说这个不科学吗？那我就是实际做给你看呐、啊。那我之前也有拍。这个直播或者说拍这个类似，就是说也去剪接一些影片来给大家看一下。虽然说不能够很完整的拍下来了，但是我们之后呢，如果说呢这个频道如果说有更多的订阅者的话，那我们就完整的拍下来。所以说现在是有剪接过的，但是我们确实呢，就是这个晚上呢，就是说长时间能够不睡觉这样子。那我再来跟大家讲，很多观众朋友就说东方神人是什么原理啊？你可不可以来跟大家讲解一下？我就说完全可以哦。我就说这个举例来讲，好像说大家有用过这个相机吗？像我们阳明界不是常在做这个拍摄影片的部分啊？那大家知道说，如果说你这个相机哦，我就要问你一个问题哦，如果说这个相机哦长期的不使用的话，那你会放在哪里啊？当然是放在那个嘛，就是那个什么除潮啊、除潮箱里面这样子，放在那个保险箱里面这样子。因为这样的话，就相机比较不会坏掉嘛。不然你这个相机哦摆了很久都不常用的话，那么你的相机哦那个电路板很快就会受潮，很快就会坏掉。那么同一个道理在说，像有些人哦，就说为什么说修行能够晚上不睡觉？因为当你精进修行实践，然后有所定力到了一个程度的时候，就在说你就能够不睡觉，因为你就不会有睡觉感觉。就如同说跟那个相机一样，就是相机哦，你常常在使用的话，你就不用放在防潮箱里面了，因为你常常在使用的话呢，就说它的这个电路哦一直被激活。那你一直被激活的话，它就不容易坏掉啊，它就不容易受潮啊，因为它一直有在使用啊。那如果说当一个东西有死板板的，都很少去用它，那你当然就需要放在这个防潮箱里面了，就像说我们人需要去这个睡觉来这个补充体力一样啊。那如果说你在这个精进修行时间，你的这个动力哦，你的齿轮就已经转那么快了，那你何必要停止呢？没有必要要停止嘛。所以说就能够更进一步的去这个修行时间，或者去这个正道圣果嘛，或者维持在这样一个水平上面啊，自然就不会需要休息睡觉啊。就是我才告诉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就在说如果说你们想要这个正道圣果的话，那么就请大家赶紧跟我们这个阳明切就是一样，赶紧这个精进修行时间这个休息。走正道这样的，那自然的话就能够这个不用这个修行，那也不用睡觉这样的，还请各位观众朋友呢，赶紧帮我们这个订阅按赞加分享，大家拜拜。